你睡着了？你干嘛？你还好吗？没有，不太舒服。不太舒服？哪里不舒服？吃不太下。吃不太下？你怎么了？我就觉得胃不太舒服，想要回家休息。嗯，好吧，那你打包吧。嗯，走吧。你干啥都不吃？没有啊，吃不太下。你不就是霸王臭吗？啊？这不是你最喜欢吃的霸王吗？不想吃。你吃，你吃两份。我吃两份。我最近吃什么东西都吃不太消，我每天想菜单都想得很心烦。好啦，不然这样，你看一下要吃什么，我等下去帮你买，好吗？真的？嗯。嗯。那我想吃樱桃、葡萄、哈密瓜，想吃一些酸酸甜甜的水果。嗯。樱桃、葡萄、哈密瓜，还有草莓。草莓。哎，有些水果不是当季的。好了，我都去帮你买就是了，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张桦，欢迎收看《猫咪剧场》第三集。在这一集当中呢，有提到就是。孕吐或是食欲不振这件事情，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棘手的问题，因为像我自己本身是整个前三个月，就是出孕的那段时间，都在恶心跟不舒服的一个状态，对于味道这件事情，就是闻的味道非常的敏感，所以常常可能经过一家餐厅或是。回到家，然后刚好有人在煮东西的话，我闻到的话，我就会很想吐，或是会觉得很恶心。那每一天几乎都在想，明天隔一天要吃什么样的东西，菜单是什么，那有什么样的东西是可以吃得下去。所以这一段时间，我觉得是非常的辛苦，因为不管怎么样，你还是得要吃一些东西，然后补充你的热量。所以在这边提醒各位准爸爸们，真的是要多体谅一下妈妈，因为真的很不舒服，就是那种感觉，就是你很饿，但是你吃不下去，然后又很想吐。另外在这边提醒大家，就是如果你跟我一样，就是吃水果会比较没有那么想吐的话，也不要吃得太过量，因为这样可能会对于你的血糖会有一些影响。那在这边就是提醒各位准爸爸们，这段时间真的妈妈会很辛苦，因为我几乎每一天都在想我明天可以吃什么，或我明天要吃什么这样子。那也是希望说，准爸爸们可以帮忙一下妈妈，如果她真的很想吃某样东西的话，或是她真的吃不下某样东西的话，就尽量可以帮助妈妈去找寻他们可以吃下去的东西。